刚得到消息，国民党正准备对苏区进行新一轮的围剿，联军正布上何应钦的出动，20万大军直扑苏区。那我们得提前回去啊！大张辽来了，得提前做准备啊！你俩先回去，我留下。你留下干什么？谭医生不是在弄药吗？等药筹备齐了，我带着药回临水。不行，你性子太张扬，不适合在白区展开工作。就是。 就你这急脾气，指不定惹出什么事儿来。你乱说什么呀，乌鸦嘴！我留下最合适了，罗大哥。真的打起仗来，临水肯定少不了你啊。那他一残废留着也没用啊，只有我留下最合适了。阿玛，恕你能说，好吧，你留下。不过记住，一定要把自身安全放在首位。现在各种药品都是查禁物品，国民党是严格盘查。 有什么情况，马上回临水，知道吗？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谭兄弟，我相信你的为人。刚好红十字总会送来一批药品，这批药品交给你，一定会物尽其用，帮到那些需要帮助的人。神父，谢谢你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这是帮你写好的字条。 你拿去交给他们，他们就会把药品交给你了。神父，真的很感谢你。神保佑我们平安。谢谢你，神父。嗯，那我走了。再见。哎，过来，我看看。哎、带什么玩意儿？啊？破衣服。走吧。 哎，站住！嗯，过去吧。哎，站住，看看。走啊！哎，婷婷，检查。我进城买菜的，这都是菜。我尝一下。废话。哎，怎么回事？长官，发现一个药箱，你是干什么的？哪来的药？药，没药啊，我就是买菜的，长官。 我求你们别翻了，这都翻乱了，菜都烂了。放肆！走私违禁药品是死罪，打开。快说，哪儿来的药箱子？捡的，就还挺好的，丢了怪可惜的，我就捡了。这箱子是你该拿的东西，没收。哎。 我的菜，哎呀，手里拿根柴火棍就会欺负老实人。滚蛋！都给我听好了，一定要搜查清楚，医药物品不能放光。是。我刚去城门口逛了一圈，情况怎么样？哎呀，什么怎么样？全趴着白狗子呢，专门盯着药品查。要真想带药出去，得费老劲了。 你药都备齐了吗？齐了，你看一下，都在这儿。<笑>你真了不起啊，罗大哥找你就对了，那么快就能瞅到药。对了，我跟你说一下，这批药，你可千千万万不能让军警发现了，一旦被他们发现了，你我都是要掉脑袋的，明白吗？哦。我一会儿就回医院了。对了，你也得抓紧时间回病房了，在你们没有把这批药运回临水之前，医院对你还是一个很好的掩护。 那你不跟我回临水啊？我只答应帮你们搞药品，并没有答应你们去临水。我走了。马队长，哎，那个女赤匪就在203病房，特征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赣南山区口音，20来岁，1米6左右，屁股上有伤。嘿，您放心，她跑不了。 嗯，对了，把那个姓谭的医生也给我抓了。连医生也要抓？你脑子瘸了？他给女赤匪治伤，那就是通匪。抓他错了吗？没错，您歇着，我一会儿就把他们给您带过来。去吧。是。疯婆子，敢跟我过不去！ 这回你是赤匪也是，不是也得是。
还有姓谭的，不识抬举的东西，让你好好吃吃苦头。搜，全都给我站住！把所有病人都赶出来，千万别把女赤匪给我放跑了。搜，是。住手！我们的病人需要休息，长官，请你尊重一下我们医院的秩序好吗？谭医生，正找你呢，你倒自己送上门来了。押起来。是。凭什么抓我？少废话。凭什么？这是病历，你给女赤匪治疗枪伤的记录，全都记着呢。带走。是。走。放开我。走。放开我。老实点。报告队长，没有搜到女赤匪，但是护士说她并没有出院，上午还在这儿呢。好，一切恢复原样，你留在病房等他，给他来个瓮中捉鳖。放开！你们放开我！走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信不信我一枪崩了？我没犯什么法，你们凭什么抓我？你放开我！老实点！走！走！姓谭的，你敢挨千刀的，你还手！干什么？放手！我男人。哎，怎么又是你？长官，我找这个臭郎中算账，我要杀了他，我要他偿命！别让开，让开！偿命！别在这瞎嚷嚷啊！不是，他这个臭郎中把我男人给治死了，你让我孤儿寡母怎么活呀？行，别在这瞎嚷嚷了，行吗？长官，我求求你，你把我把他给毙了，毙了我给你当小老婆，当姨太太也行啊。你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你？给我的男人报仇啊！你松手，别在这瞎嚷嚷了，好吗？他血口喷人，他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他。长官，松手。长官，松手，来来，给我拉开他。啊，我不松手，松手，起来，起来。给我男人报仇！人呢？给我追！是是。让开让开！哎呀！哪个缺心眼的把我画的那么难看？哎呀，你说我昨天还是受人尊重的医生呢，今天就成了通缉犯了。再干这我是待不下去了。对不住啊，连累你了。要不是为了我们，你也不会落到这个地步。哎，你别愁眉苦脸的呀，赣州当不了医生，到临水还可以当啊。得，咱们还是想一想，怎么把这批药品运出城吧。哎，要不咱俩假扮成两口子混出城去？人出去肯定是没问题的，问题是药，关键查的就是药。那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易先生一路上车马劳顿，辛苦了。这次放灯大会有劳易先生了，请您多费心。应该的。易先生，上次我不辞而别，甚是抱歉。我这个人四海为家，游荡惯了。突然离开，也是为了不想徒增离别的烦恼。嗨，没关系，我听罗大哥说了，你就是跟别人不一样嘛。你怎么来赣州了？今天不是中元节吗？城里的富商请我过来主持放灯法会。放灯？就是放天灯啊？对啊。对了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嗨，罗大哥让我来买一批药，现在药是弄到了。但是谁知道查得那么严，根本弄不出城去。那怎么办啊？哎呀妈呀！哎，你刚才说你是来放天灯的，对吧？那你说那天灯能派上用场不？天灯？哎，这玩意儿不是能飞吗？咱把药装在那灯里面，不就能飞出城去吗？你这个想法倒是挺大胆的，不过。这对天象的要求非常高，刮什么风，多大的风力，放多少燃料，这些都得经过精准的测算。
你不就是风水先生吗？那老天爷刮什么风还不听你的？哪有你说的那么玄乎？你呀，你呀，行了，那我尽力吧。你说，就这么一点油，到时候能飞起来吗？易先生说能行，就保准能行。怎么样，我这主意不错吧？趁着今天晚上里面放天灯，咱们就把药神不知鬼不觉的都送出去了。你这个点子啊，倒是不错。这天灯我也放过，放飞容易，要想放出准头来，我可从来没有听说过。这飞得远了，飞得近了，到时候咱们上哪儿去找？那就是易先生的本事了。嗨，你放心吧，他是风水先生，什么他都知道。听着怎么这么玄乎？你们这些念书的人吧，就是废话多。那你说这招不行，你有别的招吗？我暂时没有。没有，那就这么办。人道渺渺，仙道茫茫，鬼道乐兮。时辰到，放灯。易先生，恕我冒昧问一句，这往届的放灯法会，从未见孔明灯下绑有他物，此番动作不知为何呀？这里都是一些金石、符箓、五谷什么的，可以驱邪祈福，随风而上，上达天庭，可以保一方平安。哦，既然如此，有劳易先生了。这怎么一盏灯也没有啊？不会错啊，就是这儿。我们这是在跟老天赌，风险太大了。哎，玄毅不会算错的。呀，哎呀，快快快看，来了来了！哎，我说吧，都能到。玄毅算的准没错，他都掐好了。什么时辰到，多少距离，你看看。你别说，这玄毅还真不简单啊。啊，不过现在这么多药拿回去了，我们都没有好医生，都不知道该怎么用，你说怎么办啊？没问题，有了药就好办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玄毅啊，能做成这件事情，他首先得算到西方的燃料学、力学，还有这个气象学。玄毅真不简单。我告诉你，我们那儿啊就缺你这样的医生，要不你跟我去临水吧。去临水？啊，你反正在这儿都不好待了，到处都在通缉你，临水可好了，走啊。去了我留不留可不一定，不过去看一看倒也无妨。啊，那走吧。请。谭医生，这就是我们的医院。罗政委，我真没想到你们的条件这么艰苦。停住，停住，小吴，忍着点，听话，坚持一下。停住。太医生，你看到了，白区对我们进行严密封锁，不但是药品封锁，最主要的是失去像你这样的好医生。
轻一点，轻一点。哎，忍着，忍住，我来帮你。来，绷带给我。给。快快快，来救人呢！快，搁这儿。快快快！怎么回事？啊！老乡不小心踩到了敌人的臭蛋，咱们的战士去救，结果又踩到一个，俩都炸伤了。小秀，准备手术。罗政委，手术还是我来做吧。这只能你来干，这活别人都干不了。快快安排手术，他还是要手术了。先救谁啊？救老乡。柱子，柱子挺住，别睡着了啊！挺住，你不是还没娶媳妇吗？啊，等你好了，姐给你找一个漂亮媳妇儿。跟我一样漂亮的，手还巧，好不好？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姐什么时候骗过你？说话算话，到时候你再添一个大胖小子，这小日子过得多美啊，对不对？美，美，娶媳妇儿，生儿子。柱子，你醒醒啊！柱子，柱子，你醒醒！好，柱子，快醒醒！他不行了，柱子，瞳孔还没有扩散，还有救！啊，快快手术，快手术！太医生，这放心吧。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。谢谢谢谢，要不是你，这个战士。客气的话就不要说了。罗政委，我决定留下来帮你们建造红军医院。谢谢，太感谢了，我们太需要你了。太医生，我们这儿条件艰苦，没有法国的纯正咖啡。哎，这里有上好的狗公脑，金春新摘的，尝尝。真香，我喝惯了咖啡，这回也该换换口味了。谢谢你的茶叶。陈满金，出列。陈满金同志在解放艰难的战斗中英勇无畏，屡建奇功。经组织决定，任命陈满金为二连连长。从今天起，铁二连就交给你了。陈连长，收获不小啊！啊，还好还好，一般般吧。啊，行行行行行，至于吗？瞧你都笑开花了，不就缴获几挺清洁客吗？那是我哪有你厉害呀，佟连长？你缴获的那都是白狗子炊事班打仗的东西啊，糖果呀，罐头呀，那家伙是吧？看来我不跟你亮点真家伙，我是镇不住你啊！哎。哎，那边几个兄弟来，把我的美人给我抬上来。好嘞。哎，小钢炮，看看小钢炮，去，我的美人儿。机枪跟你换。你打劫啊？这叫炮，你那是枪。我这一炮打出去，那一片山就平了。两挺换不换？去，不换。再加两箱手榴弹。去一边去。哎
哎，陈半仙，陈半仙，干嘛？干嘛？硬抢！哎，有没有人管你了？兄弟们，这场仗虽然说是你们输了，做了我们的俘虏，但是啊，在我们这里没有俘虏，只有兄弟，只有我们的党。你们在我们这儿住一段时间，路我都探过了，就从西北那个角跑，哪儿看得不严？好了，下面会有同志带大家一一登记一下。哎，你快说。报告长官，我要上厕所。你带他上一下厕所。是。报告长官，我也上厕所。报告长官，我也要上厕所。啊，别着急啊，一个一个来。报告长官，我也要去大号。别急啊，哎，不行了，我憋不住了，长官。对，憋不住了，你们说，憋不住了。快，给我来！你们冷静一下，冷静。都别动！不动不动！投降！不老实，想造反啊？手举起来！就你说你呢，把手举起来！林凤琪，阿满，林凤琪，这个怎么解释？长官，这东西我就没见过，真的，这不是我的东西，就还敢抵赖？你这张地图可都快画到井冈山了。我哪会画地图啊，长官？我肯定是被人栽赃嫁祸，你不能冤枉好人呐，啊，是不是？接着装，典型的特务，死到临头还嘴硬。说，你的同道在哪儿？窃取的其他军事情报在哪儿？我怎么能成特务了呢，长官？我就是被撞南撞丁，我干粗活的，我哪会弄这些东西？我真是被冤枉的。不是，你不信，长官，你想不起来了？咱当年见过，在陵水。我们炸药给你，你帮我评评理呀！啊，我当然认识你了，长官。你就是化成灰，我都认识你。不是我，当年要不是你死拖着我们，彩燕就不会把我们包围，我们就不会死那么多兄弟。长官，有话好说，长官。这个时候还敢跟我嘴硬？我告诉你，我从那个时候起就怀疑你是特务。你今天要不老实交代，就别想活着走出这间屋。连长，你别管，去一边去。这屋里出什么事儿，我担着。我数三个数，你要是不跟我说实话的话，我就开枪崩了你。一，不，地图真的不是我的，我对天发誓，我求求你了。二，你不能冤枉好人了你。三，同志们，把枪放下。阿玛，救我呀！阿玛，把枪放下，放下！这小子特务，人赃并获，我今天必须崩了他！把枪放下，我敢拿命担保，他不是特务，你弄错了。你拿什么担保？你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以前的关系吗？不让你参加审讯，就是为了避嫌。阿玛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，这是我的报应。我该死，但我不能被冤死呀！那地图真不是我的。我知道，他不是特务，他就是个账房，他哪会画地图啊？就是你弄错了。那地图是从他身上搜出来的，那不是他能是谁啊？我现在不能因为你一句话就洗脱他的嫌疑吧？我有办法证明。什么办法？对笔记。嗯。国军兄弟们，事情都弄清楚了，我们抓到这个特务了，就是林凤琪。大家都不用担心，你们很快就可以回家了。不过在走之前啊，我们得把人数数一数，按照人头呢给你们每个人发人头费。到时候你们把自己的名字、住哪儿、哪儿的人、有没有结婚这些都给我写清楚。等我造好了册子，你们就都可以走了啊！别担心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长官，长官，那地图真不是我的，我求你了，长官。闭嘴，老实点。哎呦。you
你慢慢对吧，我这是没有了，我就不信了，这特务除了姓林的还能是谁啊？哎，你看，你看，就是这个，这个，瞎了吧？哎，别动手，我。你瞧你，差点冤枉好人了，幸好我脑子灵光。哎。还真是啊，这狗日的，差点让他给栽赃了网了。哼，黄勇出列，出列。黄勇，你才是真正的特务。啊！给我带走！他是特务，走走！不可能！哎，不是我，快走！哎，不是。妈妈，怎么了？怎么样了？嗨，没事儿啊，放心吧，坐下。妈妈，要不是你还我清白，我就这死在这儿了。别这么说啊，没事的。你不是说去广东吗？怎么这样了？我根本就没去成广东。这一年我一直到处找你，后来又被国军给抓了闯地，他们押着我给他们修工事当苦力，我过着猪狗不如的日子。阿曼，当年在码头，是我对不起你。阿曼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别这样，啊！我没说生你的气啊。当年的事儿，你要是真留下来，那不也得死吗？阿曼，你对我的恩情。我这辈子都报答不了。嗨，别这么说。哎，你记不记得那时候你说有半截话没跟我说清楚，等到了安全的地方才要跟我说的。啊？有吗？我说什么话了？有啊，你什么记性？就是我刚把你从牢里救出来，在那船上，你说当时不安全，等安全了以后再告诉我的。嗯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记得这些事儿？那可不，你的话我都跟刻在心里一样。阿曼，嗯，我喜欢你，我想娶你，这就是我当时想跟你说的话。啊，你说真的，没骗我吧？我怎么会骗你呢？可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？这显得我太不着天高地厚了。你看看你，你现在这么容光焕发的，红军的英雄连长，而我呢，我算个什么东西？我就是这身破军装了，我怎么可能配得上你？算了，算了，阿曼，你多保重，我还是走吧。哎哎，站住，别走啊！别人谁都能瞧不上你，我陈满金怎么会瞧不上你啊？
你真的还愿意嫁给我，阿蛮？你真的还愿意嫁给我？发誓，我一辈子都会对你好的，阿蛮。那咱们赶紧换衣裳，今天晚上就成亲吧。啊？嗯，赶紧的。 什么？成亲？跟谁啊？凤琪呀。他？哎，你们这都试探好几年了，这才刚见面，你可想好了？这还用得着想啊？早想好了，今天晚上就办喜酒。 哎，赖哥，你不是老说我没人要吗？凤琪不是向我求婚了吗？哼，要不是我那时候和他失散了，我的孩子都哇哇叫了。哼，哎，我怎么觉得这是你一厢情愿啊？放屁！哎，你不想想，你们失散这么多年了，他要心里真有你，他得找你吧？现在这么上赶着要娶你，你知道他打的什么鬼主意啊？你胡说什么呢？你以为哥哥都像你啊？你肚子坏水儿，我们家凤琪好着呢。 辛苦各位了，应该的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哟，佟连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坐坐。不用了。哎呀，凤琪，一眨眼的功夫，就冒换新颜啊！佟连长，我知道，我之前对我有得罪，您对我一直有意见，我给您道个歉。今天你大喜的日子啊，以前的事儿咱就不提了。哎，那。 你找阿满呀？阿满去购置东西了。不，我不找他，我找你。找我？我这人吧，直肠子，有什么话就愿意明说。你说你之前那么不待见阿满，还老躲着人家，现在却上杆子跟人家结婚，不会是图人家什么吧？佟连长。 你听我说，真没有。我知道我以前有对不住阿满的地方，但阿满几次拼死救我，我们这也是患难见真情。我就是块石头，他也得给捂热了，是吧？那我可希望你说的是真的。人在做，天在看。这做人做事儿，可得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佟连长。 您多虑了，我跟阿满既然要结婚，要生活在一起了，那我一定好好的对他的，是吧？再说了，毕竟结婚是大事儿嘛，那是我俩的私事儿。您看您说这么多，是不是有点没必要？佟连长，你干什么这是？啊！要不是你小子之前那么多花花肠子，我才懒得管你们的事儿。 告诉你，阿满是个心眼实诚的人，不管你以前对他怎么样，结了婚以后你要是敢欺负他，我答应。我这副拳头也不答应。明白吗？莽夫！吉祥一代，开始拜堂了。一拜天地。佟连长，其实你跟阿满连长也挺配的。去去一边去！我跟他八辈子也扯不到一块去。真般配啊！夫妻对拜。好，这个。
好，当官的拿我啃苹果呢。吃糖吃糖，快吃吧，吃糖了。你说我是不是在做梦啊？我觉得我也在做梦，但不管怎么说，做的是好梦。阿曼，我以后一定疼你啊。自古以来，婚姻大事，那这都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哎，不是你们俩成亲这么大的事儿，我这个当爹的怎么到现在才知道啊？啊，爹，人现在红军讲究的是那叫什么？啊，自由婚姻，不兴过去包办那一套了。不是你哪一套，我也是你爹呀。我不同意就不行。爹，确实是我们不对，这婚事儿办得仓促，没来得及请您过去，是我们不对。您放心，以后我会加倍对阿曼好的，也会孝敬您。爹，请用茶。哎，现在可不像以前了，我们阿满是连长了。是，连长是多大的官儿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谁都能攀得上的啊。烦不烦啊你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都是我一直追着他，而且这婚都结了，你想咋地啊？别瞎掺和。婚都结了，这你，哎呦，这你，哎，带彩礼了吗？我，人都是你女婿了，你还在这为难他干嘛呀？什么，女婿？你还有脸说女婿？连彩礼都不带。你还算哪门的女婿啊你？这明明就是铁公鸡嘛！哎，对了，当年他不是向你借过钱吗？没还的吧？正好趁今天他在，赶紧问他要，连本带利要回来。今儿不要，什么时候要啊？阿满，别说，有那么回事吗？没有没有，我有啊，我作证啊。那什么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出去了啊！臭丫头，吃里扒外的东西。爹，我不是你爹，一分钱都没有。是这样，我和阿满晚上想请乡亲们吃顿饭，这儿两块大洋，要不您给操办操办？好女婿，放心，包我身上了，包我身上了啊！包爹身上了啊！我替我们家阿满啊，谢谢诸位，我敬大家一杯啊！多吃点，多吃点，好喝好喝。来，喝酒喝酒。来，我们家凤姐啊，字写的特别好。我敬大家一杯，敬大家一杯，谢谢了，谢谢了，喝喝。大家吃着喝着，凤姐，给你介绍，这是罗大哥、慧姐、张营长，这是凤琪，啊，你好，这个不用介绍。来，喝酒。罗大哥，啊不，罗政委，我听阿满平时老说起你和慧姐，对阿满特别照顾，也说你们之间特别恩爱，我们要向你们学习。
来，敬杯酒吧。敬酒，敬酒。来来来，董事长，恭喜啊！我不太会喝酒啊，少喝点就行啊。你没看阿玛今天一脸幸福的样子？可是我总觉着他对阿玛不上心。你凭什么觉得呀？